为款向顶的中正纪念堂是转型正义正重要的指标。有民间团体就发起设计比图，望讲大家来提供创意，或者园区有无同款的呈现。今仔嘛公布比图的结果，咱做伙来看卖。 中正纪念堂安怎转型？台湾现代建筑学会等民间团体对去年举办竞图比赛，即届公布社会组、学生组、各个组的优胜名单。面对中正纪念堂的转型，我们希望将核心定调在强化人民的声音。 它不会只是变成一个给观光客的区域啊，或者是说只是一个很大的公园，它变成是一个富有居民日常生活都可以去做做看的地方。 大科大研究新组成的这个团队，各项是保留中正纪念堂，但是佫起2座悬台，利用空间来减少违宽感。悬台嘛通用伫商业用途，希望带入更较侪声音。与会评审嘛坦白讲，伫现实条件之下，这个作品无一件会当做好成，不过拢是参赛者用伊的生命经验来看这个议题。各种想法，那甚至在这过程中，对于公益、公平的一些看法能够更呈现出来，鼓励那些过去不敢讲话的人站出来讲话。主办单位嘛表示，即个对97组的学生组、45组的社会组，分别选出10个组来进入第一阶段，上尾再阁选出各个组的优胜作品，刷落来会甲这的创意用展览来呈现。 那把这一次的入选的30位的优秀的作品，以及过去曾经在毕业设计里面处理过这样的议题的设计作品，做一些呈现。这个入选的作品除了有公共服务的构想，嘛有人认为爱反省历史，伫这个空间增加培育社会的力量，互中正纪念堂莫阁是一个固定的印象，通更较多元。记者陈立华台北采访报道。